Hello， 欢迎收看《狗狗讲哈喂》，我是敏华。大家如果想要学客家话哈吧，除了收看我们节目之外呢，现在在网络上也可以学哦。像是网络插画家客家小草，他们就利用像是语音啦，或者是插画来教大家学哈吧。那到底幕后的推手是谁呢？今天就带您去直击喽。为了让大家轻松的学哈吧，不但插画活泼有特色，还会带入新闻时事。噔噔，我今天大变装喽！为什么呢？今天我们要来访问的就是网络插画家谁呢？噔噔，草爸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草爸。还有网络插画呢，教大家呢讲客家话哦。客家话就是哈吧。哈吧，就是客家话哦。他到底怎么办到的呢？灵感来源到底来自哪里呢？我们来访问一下我们的草爸喽。我个人就会花非常大量的时间，就是每天上下班都要滑手机，去看最近网络上在流行什么话，然后当这个新闻出来的时候，我就要马上去做反应，去把它变成一个作品。说到学哈吧，要让大家能够牢牢记住，他用的是浅显易懂的拼音，果然让更多人接触哈吧。真正困难的，我觉得是客家话这件事情，因为其实我们在做的很多句子的教学都不是那种常见的客家话，所以作品出来的时候，就有很多网友在下面留言说，其实这样讲可能会更好，或者是我自己的家乡是怎么样去讲这句话的，我们自己也学到很多。草爸很认真的找题材，让网友们都可以借由网络学哈吧。有的时候是以新闻为主题，有的时候是以民俗节庆当主角。他让哈吧变得简单，也让大家觉得学哈吧让做得很轻松。Hello， 各位朋友们，今天跟着敏华呢认识新的词，你们都有记得吗？没问题，您就带大家复习一遍。来看到第一个词就是客家话，哈吧。哈吧，第二个来看到就是拼音，拼音，拼音。第三个来看到一整句话哦，来看这句话就是学客家话也能这么轻松，学客话也做得很轻松，学客话也做得很轻松。其实呢，学语言呢，当然有很多的诀窍，不过呢，别忘记勤劳还是不二法门喽，多多练习，下次见喽，拜拜。